这个是基督教的驱魔的方法。对对，那像那个天主教跟基督教那个驱魔的方法有什么不一样的？因为我想刚才看牧师这样说也差不多了。哦，所以我要讲的就是第一个，我们必须要先搞清楚到底是否驱魔，不是任何一个人可以决定的。嗯，所以我们天主教的法律，也就是说，教区的主教必须要派一个学有专长。因为一个能够驱魔的神父，他第一个必须要是被派遣的，有神恩的。第二个呢，他必须有这方面的知识，而且要懂得怎么做。另外，他自己本身的生活要非常的纯洁，品行要好，而且要明智。有时候你误判的话，可能根本不是魔鬼，那后来就有很多的误导，对不对？所以刚才这位牧师他所做的这个，就是以耶稣的圣名，不是用普通的。还有比如说我们天主教里面，我们用圣水了，圣水是煮圣过的，煮圣过的圣水有这种洁净的一个效果。圣水是怎么来的呢？圣水就是我们要喝的还是要喷的？对对，这个圣水也可以用喝的。怎么圣水就神父祝圣，特别是每一年在复活节前夕的时候，因为我们很大的节日要纪念耶稣的苦难，是来庆祝他的复活，所以经过主教特别祝圣，是有一定的仪式。是，那么这些圣水不是普通的圣水了。哦，那什么？像比如说我们去祝圣那个房子，要祝圣房子，就是也是像说洁净，对不对？也祝福。那另外一个叫做圣油，圣油是也是在我们耶稣苦难前一天。就是那个时候主教特别降服的一种油，是橄榄油，这种油也是一种治愈的这种恩典。我们知道我们看不见这种灵界的事情，要很多的象征东西嘛，像比如说佛教啊道教一些法器，对不对？我们叫做圣器，所以油本身也可以附，然后呢还有耶稣的苦相。耶稣的苦相，因为魔鬼最怕的就是让他看耶稣的苦相，那就怕。像刚才牧师问了，以耶稣的圣名问他，那个他就开始紧张。魔鬼最怕的就是这个，所以我们鼓励教友在家里面常要挂这个苦相，就是这个道理。这里作证，不要犯罪，常常身体保持健康，心理平静。一般人都认为好像这个天主教好像这个这样的驱魔方式是对付我们的西洋鬼，但是啊，我们中国有一种鬼叫狐仙，在《聊斋》里面常常看到。那个美丽的人最喜欢要演戏，能够演到狐仙，就表示她长得很漂亮。你有没有演过？有一点。有没有演过啊？美人鱼那种。我就是也可以给人吸引啊，那种。狐狸精。我们下一段就是介绍狐仙，真的必须要讲一些比较。好像比较好笑的啦，像我们以前什么好笑啊，有那个《聊斋》有一本诗啊，写了好多鬼啊，还有什么狐狸精啊，狐狸精哦，他都是很喜欢那个善书生啊，对吧？啊，像那种很浪漫的啦，人家就说狐狸哦，都是表示讲足水的，所以我们演戏都演到讲哦，演那个狐狸精就是。制作人说叫我演狐狸精，高兴死了。不是高兴死了，就表示那个查甫真水啊，会去那个查甫人来看的，就介意啊。讲狐狸精，你叫狐狸精，乖乖安，就是这种意思。你讲狐仙是不是？对对。这就要问我了，我最近就碰到一个啊。你有这么帅吗？拜托哎，拜托哎，那狐仙哦，他要的是善书仙哎。对啊，你这个样子他会要哦。我嘛是善家的书仙呢。还没讲完呢。讲。我还没讲完嘛。好了，那你赶快讲。我是说我遇到一个被狐仙这个碰到的姑娘。别人。哎，别人碰到的。狐仙会找女生吗？女生。你不相信吗？怎么可能啊？附在美丽的女人身上。我们就来看一段龙湖宫的被狐仙附身的女子。1996年七月，我们在苗栗龙湖宫拍到一位神志不清的女子，正在接受除灵治疗。天台龙宅，慈禧太后龙宅，阿弥陀佛，济公。一个纯真的女孩，
为什么突然精神错乱？他真的被恶灵附身了？我看起来觉得好心痛哦。对呀，什么好心痛？我是刚刚人家没有怎么样，被他打的那么用力，也是阿呆。对啊，根据他妈妈讲，对呀，黄妈妈最可怜。所以我们大家哦，像他们都比较不清楚啦。像我跟爱珍都知道哦，母亲最伟大。对，他黄妈妈为了他这样子，他以前就是也是。很正常，很正常啊。然后突然跟那个同学啊，对啊，去一个空房子之后出来就变成这样，判若两人。那他怎么知道他是狐仙附身？对啊，为什么？这老师讲的，现场那个老师讲。可是狐仙附身应该是那种很妖媚啊，这样为什么是这样？这么凶，他会念阿弥陀佛，就表示他还是一个很好的灵啊。可是他现在最可怜，就是他因阿母哦，安尼为着因查某囝安尼哦，一直去求，一直去求人啊，报什么就去看什么人去报什么看什么。所以我今麦要利用这个机会，就是讲，甲咱现场这观众朋友，就讲你嘛是同款啊，那身边有那个比较。多行较亲密人，快当然帮忙，这个黄小姐赶快恢复起来。嗯，好。收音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任何这个解救的方式啊，处理的方式也可以告诉我们。可是他现在好像情况蛮好了，已经神志清楚了。还有后续报道。现在是清晨的6:30，我们将再次前往苗栗的龙湖宫。据说这名不知名的女子将再次接受除灵治疗，到底她是怎么样中邪的呢？到底她会不会恢复正常呢？现在就让我们来一探究竟。为了追踪这名女子的现况，我们大队人马前往龙湖宫。说也奇怪，外景车一出发，晴朗的天就下起雨来，飞快的云朵还夹着闪电，一路跟着我们来到了苗栗。当我们抵达龙湖宫时，就急着在人群当中寻找那名女子，希望她能够告诉我们她的遭遇。今天是龙湖宫的超拔法会，这个法会是要讲道理给附在人身上的恶灵听，让他们自动悔改，在小以大义之后离开人间，进入往生。但是不晓得我们要找寻的那名女子出现了没有。龙湖宫是儒宗神教的庙宇，供奉玄天上帝，每个月有2次法会，为人除灵救灵。所谓的除灵，就是俗称的驱魔。现在我们在镜头前面看到的正是曾师傅，他今年已经高寿82岁了，从事扶鸾工作已经高达60几年，现在他正在扶鸾。显刚勇。曾师傅口里吟着轻柔话语，一旁的笔录声将曾师傅所说的神明旨意写成鸾文。鸾文是神明使用的文字，一般人是看不懂的，因此透过住持林老师的解说才能了解各种的含义。根据住持林老师说，灵有好灵和恶灵的分别，只要运用得宜就能够助人。所谓除灵，是把身上不好的灵驱出来，然后透过法会劝说恶灵悔改，以求自己往生和人的平安。我们刚刚看到这个除灵的动作，不晓得这个我们民众经过除灵的感觉是什么？这么好，好像都在除灵嘛。哎，刚刚还好。说鬼。说鬼。身体不好啊，身体不好。哎，身体不好啊，现在我来给师傅张了哈。现在身体我常常就头晕了哈，精神变痛了哈，腰酸背痛了哈。现在给他做了哈，比较舒服。10点左右，我们在大殿见到了今天所要找寻的那名女子的母亲。经过交涉，她终于同意接受我们的访问，说出她女儿的现况。我是讲哦，伊什么时阵开始讲会乌白讲话？都惊到开始。去哪里啊？惊到。惊到，什么时阵惊到？三月啊。农历三月。啊，那突然狂惊到，敢无发生什么代志啊？是。伊种个惊到是无同款啊，伊种都讲，比如讲这间有，即比如这间厝有人哦，以前死去哈。啊，有啥物灵伫遐安尼啦？啊，伊是突然安尼吼，伊本来做好个。哎，
伊就去间厝，过明仔载就有白讲话啊，就讲话就无讲话，就较济一直讲，无本来。去间厝了，就出来就变安尼，啊未去啊，进前甲即马差足济安尼，会差足济无？还是讲整个人格都改变，还是讲有代志在后边讲的，普通时拢好好安尼。普通时无安坐话啦。我普通时无安坐话，啊会突然安尼，伊拢讲啥啊？讲同事，都与同事安怎安怎，拢一直讲一寡同事的代志，同事了五年的代志，了五年前的代志。五年前的。我拄好讲过嘛，你这个动物灵啊，吼，这个是真正的动物，这个是人类的，起码主要，恁内底呢爱变好清气。清洁。第二呢，起码恁做时代的人，心要坚强，一直求祖先、求神佛落去迄落。第三条最重要，唔通去互变去，因为即马全省在用在你的弱点，甲你变钱变啥足济，所以这一切。叫生机之源。这名女子异常的原因虽然得到了解惑，但是她表现出来的精神状况，对我们来说仍然是难以理解的。现在已经中午12点，这场超拔法会即将结束。希望今天带着疑难杂症的民众朋友们，都能够获得心灵上的解脱，快乐的回家。在这边，希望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如果你能够提供我们女主角更好的除灵方式。麻烦您来信跟我们联络，谢谢您。他真的被附身了吗？还是突发性的精神病呢？谁能为我们解开这个答案呢？我觉得他母亲好辛苦啊，对呀，他是为了他片访名医啊，这个走遍各地啊，就想知道说帮他女儿这个病能够好转起来。非常辛苦。有钱开噶无钱，像石怒，你刚才我们也有看到那个米西亚那个，那个到底是他生理有病，还是真的被那个？我想不晓得他当时发病之前到底是什么一个状况？他母亲说也很正常啊，就是去玩，同学去玩，在一个空屋子里面，一出来以后他就。可是有听人家说，那个空屋子里面是有人在那边死的。对，那我会觉得说，因为一般的空屋子基本上没有人气，然后也可能就是比较不好，你知道吗？因为没有人镇压，然后感觉上我觉得空的屋子基本上是不太好的，也许里面有一些什么东西，然后也没有人在祭拜，没有人看管，所以我觉得很可能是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我想我可以分享两个我认识的，一个不很熟，但是我在现场看到，另外一个是我非常熟的一个，那就是好多年前，3年前有一次有人在为我祈祷的时候，旁边突然间有一个女性啊，她躺在那里，很古怪的，所以为她祈祷的一位教友就告诉李神父，请你快点拿圣水来给她祈祷。我张开眼睛看她的时候，在她身上有那个好像气泡啊，好像有很多的东西这样跳来跳去，一鼓起来这样的，就是这样的。我第一次看到，我是觉得蛮惊讶，但是我是不会怕的，神父是不会怕这些事情的。所以那时候我就拿着圣水煮圣了以后，后来他醒过来，他是社会上蛮有地位的一个女性。他当时讲，他说他的事情是这样，他说他跟他的先生到了一个坟场去，因为他的公公婆婆在那个坟场。有一天下去的时候，他先生一点感觉都没有，但是有一个阴森的一股风就吹过来，后来回去以后就整个变掉了。因为他去上班的时候，他的同事啊什么看到他都躲着他，就觉得他身上不对，我想普通人会感觉得出来，所以一直躲着他，那他非常的苦。所以最后到了我们那个地方来的时候，他好了，后来马上打电话给妈妈，妈妈我现在可以吃饭了。那天去做这个除灵的超拔法会啊，那老师说因为那个被他附身的那个恶灵啊，常常会改变任何的形状，而且他道行非常的深，所以啊，目前啊，他的病情并没有好转，没有控制住。但是刚才那个人讲的也是对啊，现在社会真的很不可靠啊，像那个神棍那么多啊，又会骗人家，哎，对不对？有的为了我们女儿赶快好起来，什么都他都会抓我们这个弱点。所以我们节目啊，还是本着实事求是的精神，会继续报道到让我们的洪小姐能够好转为止。对，我是觉得如果有那个好的医生啊，还是有办法医治。他的说做一点好事也是很好啊，大家累了先喝口茶好了，好不好？我们进一段广告之后再来看精彩的内容。
我们常讲啊，这个子不语怪力乱神，但是看完三段 VCR 之后，不知道现场的观众朋友这个心情是不是受了影响？不晓得这个对鬼附身的这个事情啊，不相信的朋友还有没有存在？有没有？请举个手。哦，只剩两位了。现场有17位的观众朋友啊，只有两位不相信。那我不晓得我们特别来宾相不相信。我觉得不要人不要太铁齿比较好，或多或少啦，但是不要碰到就好了。我是觉得哈，你不管说是遇到什么事情，碰到什么样的环境，就是一个平常心来看待。我们是人嘛，就用人的方法来看待，见怪不怪就对了。很平常。很多人说，信其有不可信其无。我嘛是真体气啊，不过也是要相信一点点。刚神父一开始又在讲，啊，可是哦，我要安尼来讲哦，是借这个机会甲观众朋友安尼小提醒一下，相信是可以啦，也不过哦，唔通安尼性格伤过变哦，变讲哦造孽临门。其实哦，像这种哦，那就真的很惨了。其实我们节目啊，并不是在这个推崇迷信，最主要的目的是实事求是。而且我们开放一个单元，希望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你有任何的灵异经验、灵异的故事，不论是平面的啦、V 八啦、嗨八，都可以寄给告诉我们。接下来有一段呢，就是非常惊奇的惊异故事，叫做《碟仙惊魂记》。碟仙之后，我们就迷上了这个东西了。每当我们有疑难杂症的问题，就会请教碟仙，而且每次都很灵验哦。看吧看吧，真的很准哎，小刘真的喜欢上你了。好，男生爱女生，吓你可高兴了吧？脸红了。上过香了吗？有啦，学姐都拜过了。那朝南面念过咒了没有？念过啊。学姐她还是停不下来，怎么办啊？那你们刚刚是问了她什么问题？怎么会触动了碟仙呢？我们只是跟碟仙打赌，看她能转多快嘛。啊！你再给我讲一遍。节目真的很好玩，后面还拍一段这样子的影片哦。对啊，这个编剧也编得太好，好笑了。好笑吗？对啊，是讲对啦。啊，无做灵异的节目嘛，袂用讲伤过严肃啊。啊，你无听人讲，讲鬼啊嘛是有调皮的鬼啊。对啊，鬼啊跟人讲话话有正常话无正常嘛。哎，那个顽皮鬼到哪去了？对啊，那我们那个色鬼是哪里啊？泡茶的，泡茶的怎么不行？茶童，你去哪里啊？哎呦，哎呦。这个阿姨啊，可以帮你剪个指甲。你干嘛？你洗完那钱啊？你要不要搞个剪指甲？因为我现在做降头，做完之后我们两个就可以天长地久的在一起，节目就会长长久久。来来，我剪个。像你这个头，我就说什么叫色鬼嘛？什么叫色鬼？真的打哎！我没大没小的鬼啦，你打的舒不舒服？其实我是为节目而牺牲的，这降头怎么可能？这是蜡烛台啦。是烛台，好酷哦！哎，这是也是我们下一周啊要讨论的主题，降头术。刚刚这个神父已经有提到了嘛，降头，大概这马来西亚比较多嘛，马来西亚、印度或者是印尼那带很多。我们先不要聊那么多，下一集就知道了。谢谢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神父，谢谢太乙君，谢谢，继续欣赏我们精彩的星期天爸爸。